鸟宝宝的肚子饿了，我呀抓了这么多的虫子，我要喂给鸟宝宝吃啊！拿出我们的喂食器，挑选一些虫子。首先来吃一个粉色的长长的虫子吧，来，快吃快吃！再来吃一个蓝色的长长的虫子，张嘴张嘴！再来吃一个黄色的短短的虫子啊，这个虫子比较短啊，我看看还有没有其他的。哎，有着橙色的短短的，它看起来好短呀，比这个长虫子短了好多。来，再吃一个。哎呀，是不是吃饱了？这吃了这么多了，那剩下的这些虫子，我呀就给你放在这个树洞里面，等你什么时候肚子饿了，什么时候再吃。哎，放进去。这黄色的小虫子放进去，还有这绿色的小虫子也放进去。这个大个的放进这边的树洞里。这个绿色的大个的放进去。哎呦，我抓了这么多虫子，这树洞都填满了，这还剩下好几个呢。这剩下1、2、3、4、5、6，剩下6个呢。这小鸟宝宝吃饱了，这树洞也填满了。你们说这剩下的6只虫子我要怎么办呀？